你知道今天的热搜是什么吗？绝对是中国航空工业的一个大突破啊！哎呀，我还为了这个事情专门去做了功课，这个不做不知道啊，一做吓一跳啊！啥事儿呢？就是咱们西安那边搞出来一个大家伙，名字呢也特别好听，叫9天。这个不是一般的无人机啊，是一个重型的，而且是察打一体的，是既能侦察呢，也能打。6月底就要首飞了，想想都激动啊！这9天啊，外面都叫它蜂群母舰，这个不是闹着玩的啊，这可是战略级的装备。去年11月，它在这个珠海航展一亮相，那叫一个轰动啊！全球的军事专家都惊了，为啥呢？因为它那个翅膀啊，一展有25米，比好多的客机翅膀都长。这么大个头，藏着颠覆传统空战的革命性设计。它最牛的在哪儿？肚子底下哦。机腹里有个像蜂窝一样的任务舱，能装上百架的微型无人机。你没听错哦，上百架，这不就是母舰加蜂群模式吗？像航空母舰带小飞机一样，只不过这是在天上飞的。这模式啊，很可能就要改变未来空战规则了。9天的硬实力那真的是杠杠的，它最大能带16吨的东西起飞呢，能装6吨的炸弹或者是设备，外面还有8个挂点，每个点呢都能挂1吨重的制导炸弹。哎，你想想啊，16吨起飞，6吨载荷，8个挂点，能挂1吨重的炸弹，这能力啊都超过好多有人开的中型战斗机了。人家可是个无人机啊，带这么重的装备，还能飞到15000米，这一般飞机都到不了的高度。能飞多远？7000公里，而且能在天上连续飞12个小时。7000公里续程加上12小时续航，这作战半径能把咱们西太平洋那几个关键区域都给罩住啊，厉害吧？它还有一个特别牛的设计理念，叫模块化设计。说白了，它这个平台就像那个大乐高积木一样，很开放啊。任务舱能换个任务舱，2个小时之内，它就能从一个模式变成另一个模式。比如换成空运空投的，给下面送东西；换成电子对抗的，去干扰别人的信号；也可以换成火力打击的，专门扔炸弹。这种设计本质上就是给咱们国家构建了一个空中多功能平台，它的价值啊，那一点都不比当年的航空母舰小。一个平台干好几种不同的活啊，那省多少事儿啊！但是啊，9天最让人眼前一亮，也是最创新的地方，还是它这个蜂群作战能力，这才是它的绝活。按照去年航展上公开的资料啊，它那个肚子那个蜂巢舱里能装3种不一样的小无人机。一种是去侦察定位的微型无人机，就是眼睛；一种呢是带着炸弹的小巡飞弹，就是拳头；还有一种就是专门搞电子干扰的电磁无人机，就是干扰器。咱们听一些军工系统内部的人私底下说，这个标准配置下，一架9天就能放出120到150架小飞机，这数字已经非常惊人了。这最厉害的是集群作战，如果咱们拿出10架9天组成一个编队，哎，你想想啊，半个小时之内，它能向目标区域投送超过1000架无人机啊！这不就是空中无人机航母吗？一次给你放出去1000多个啊！这个蜂群攻击模式对现在的这些国家的防空体系啊，那就构成了严峻的挑战。为啥这么说呢？因为你现在的防空系统啊、导弹呀、炮弹啊，其实都是为了打对方的那个大飞机、大导弹设计的，这个单价很贵啊。结果呢，你现在要面对的是这个单价可能就几万块钱的一个微型无人机。哎，你算算这个账啊，用一枚几百万甚至上千万的导弹去打一个几万块钱的无人机，而且对方还来了1000个，你得打1000次啊！你就算打得准啊，那你用不了多久，那你的导弹库都空了呀，你的钱也打光了呀，这不就是经济学意义上的破产吗？这种饱和式打击让这个传统的拦截系统啊非常头痛。而且啊，中国在无人机群技术上的突破啊，它不是单打独斗的，它是有体系化特征的。你看这个美国、俄罗斯那些国家可能更侧重搞某一种技术，但咱们中国军工厉害在哪儿啊？它能把这个不同地方最牛的那个技术啊整合在一起。你看这个9天啊，它能飞这么厉害的蜂群，背后是整合了西北工业大学研究的蜂群算法，航空科技搞的微型动力系统，还有电子科技集团的协同通信技术啊，把这些技术都集成在一个平台上。这说白了，这就不是一个单一的技术牛，而是咱们整个系统集成的能力牛。这种把不同的技术啊捏在一块搞创新的模式啊，正是咱们中国军工这几年发展的典型路径。
从咱们那个厉害的055型大驱逐舰到隐形歼20战斗机，都能看到这种思路，把各家的优势技术整合在一起，发挥整体优势。这个九天还有一个挺重要的功能，就是通信中继，它自己能做一个蜂群网络的指挥中心，把这个命令传达出去，也能把小飞机收集的这个信息再传回来。这意味着啥？意味着这个蜂群的作战效率会随着你放出去的数量增加，呈指数级的增长啊！这数量越多越厉害。这不就是美国国防部在他们2025年的中国军力报告里特别警告过的集群智能作战的雏形嘛？他们都看出来了，这种靠数量、靠智能配合的打法，以后会非常可怕。你想蜂群技术对付舰载防空系统，那压制力效果太明显了，很可能就改变了现在的海空力量的平衡。这以前美国航母耀武扬威以后呢，可能就要掂量掂量喽。其次，在技术上，中国正在尝试建立无人机作战标准，就像2战时候美国靠这个航空母舰确定了以后海战的标准一样，咱们现在可能就要用这种蜂群无人机来定义以后无人机作战的标准。咱们这个九天，它的运输技巧已经在民用领域测试了，比如说高原补给森林消防这些这个军用技术转民用，民用技术反哺军用，这种双向技术转化的能力正是咱们中国军工复合体的独特优势。解放军亮出了另外一款多功能轰炸机，而且还是一款无人机，它便是拥有8000公里航程的双尾蟹无人轰炸机。这款双尾无人轰炸机的诞生极具戏剧性，它诞生之前志在成为一名合格的快递员。最开始它并非是为了军事目的，因为这款无人机出色的综合性能成功被解放军看上，从一款民用无人机转变成为解放军制式装备，仅仅需要一个眼神。而制造它的企业则是一家名为四川腾盾的民用飞机制造公司。双尾蟹最开始制造的目的是用来送快递的，虽然现在还是送快递的，只不过快递包裹变成了炸弹。国外可没有这么强的联动能力，那这东西一出来全球的防务市场反应咋样？两极分化。中东好多国家一看，哎呀，这个好我们想买沙特那边的军事技术代表团去年珠海航展期间专门去看了这个9天，一研究就是4个多小时眼馋可西方国家那叫一个技术焦虑。美国雷神公司就是那个搞导弹特别有名的，最新发了个报告，头一次把蜂群母舰列为最高优先级的威胁，吓着了呗。日本那边更夸张，紧急追加了2025年的军费预算，专门立项要研究反蜂群的激光武器。这不就验证了咱们中国军工的不对称创新策略吗？这啥叫不对称创新？就是我跟你不在一个跑道上赛跑，我自己开辟了一个新赛道，在你还没有反应过来之前，我就把这个赛道的标准给建立起来了。等你发现要追了，你就得花大价钱，费大力气来被动追赶。咱们用这种新打法，让对手在被动追赶中消耗资源，这招高明不高明？从未来战争怎么打的这个角度看，9天的出现可能会引发未来战争的3大变化。第一个，以后可不是光靠飞行员了，咱们的中国空军最近演习里已经出现了歼16战斗机带着这个无人机群一块突防的新战法了，人机协同编队作战。发现疑似目标，请示抵近识别。副总1号持续监视。明白。情报通知利刃前赴查证。利刃距目标800米，注意隐蔽。高价值目标，请求老鹰支援。高价值目标，请求老鹰支援。老鹰，目标已确认，坐标已上传。老鹰，根据无人机上传信息执行打击任务。目标位置来5、3、6，目标正确，可以打击。目标认定。发现敌增援力量，请求补充打击。飞龙补充打击。第二个，以后呢会有很多弹药会越做越小，越做越聪明，专门为这个蜂群作战优化。像航天科工那边正在测试50公斤的巡飞弹，就是专门给这个蜂群用的，能根据需要更换不同的战斗部。第三个也是影响最深远，它可能重塑国际军控框架。现在这些管武器贸易的条约对智能蜂群这种全新的武器形式根本就没有明确的定义，没有规则这意味着啥？意味着中国很可能在未来制定这些规则的时候获得特殊的重要的话语权。
这个意义就大了啊！站在更高的角度看，中国的无人机技术的发展轨迹啊，那是非常清晰，就像走了3级跳。第1级早期的时候，咱们主要是模仿改进别人的，那第2级呢，就是开始搞自主创新了。到了今天啊，第3级已经可以搞出像9天这种啊，能制定规则、改变玩法的东西了。很显然啊，咱们中国啊，正在把咱们强大的制造业规模优势转化成军事科技这种制度化的创新能力，咱们能大规模生产，所以能把这些复杂的技术落地，而且成本还能控制住。等6月底9天的首飞顺利完成后，它就要进入实战化测试阶段了。根据咱们中国武器装备的发展规律啊，这个东西一旦测试成熟啊，列装部队的速度可能就会比外界预期的还要快得多。听说这个南部战区有个试验基地，现在流出来的信息啊，配套的蜂群战术啊，都已经开发到 3.0 版本了。重点就是演练怎么用这个蜂群协同打击海上的移动目标，比如啊，就是那个啥，哎，你懂的。这款承载着咱们中国航空人心血和智慧的战略装备啊，或许很快就能在这个碧海蓝天之间书写属于智能无人作战时代的新传奇了。它的意义啊，不光光是一个武器平台的突破，它更标志着咱们中国在军事科技领域啊，正在从一个跟跑者的角色转变成一位领跑者的角色。咱们不再跟着别人的屁股后面跑了，咱们开始跑在前面了，制定规则了。哎，所以你看这个9天啊，真的是太有代表性了。它背后啊，是咱们整个国家这个科技进步和体系优势啊，这才是最让人感到自豪的地方。好了，今天关于咱们这个9天蜂群母舰的事啊，先跟大家唠到这儿了，希望大家能听明白、听过瘾。我是小懒，记得订阅、点赞、分享哦，感谢您的支持，感谢。